小猴，嗯，他妈的，这人如果变成一只牛，我操！如果我们到医院去，现在不是医学比较发达吗？让那个医生给换一个牛胃，我操，是不是就能在这儿了？嗯，你看那还有个月亮，太漂亮了，一点云彩都没有。你说现在是白天还是晚上呀？晚上。你看的那是美国的月亮。走吧，马上就到了。坐一会儿。到湖边再坐吧。你先走吧。我这箱子上一次来了几个箱，三个香港人嘛，我还有他们长得穿得像韩国人似的。嗯，我说我就问他，我说你们哪来的？他说香港。我说我就问他你香港哪的？他就说你知道广东啊？我说知道。嗯，广东一个中国地图像鸡啊。他说啊，我说知道。嗯，那鸡胸脯有个小岛啊，说香港是不是？我把我气坏了，我说你认为我们是在山里面，我什么都不懂那种感觉。我说你香港千水湾那么九龙塘那么尖沙咀那么你是哪儿的？他把我懵懵的看着我，他就说他是九龙塘的。我就说嘛，你去过那？香港那么大，我去过深圳。现在就是范阳。唉，现在就是范阳。我说以后等有钱了，找到钱了。真的把中国去看一看，走一走。老是说中国到底有多大，要到底有多美，看一看。看看那个内地跟我们这个新疆，他们都说变化要差别有50多年到60年，我们都想去看一看，到底是不是差别这么大？我只是说经济上的风景，我觉得还是新疆好，你觉得？其实大城市啊，大城市有它大城市的美，真的。只不过什么，就是那种绿色嘛，就少一点。像一般我们去乌鲁木齐，在二道桥站哈，那个转一转，看一看那些人，觉得我心里面有点充实疼的。你看每个人都是忙自己的，根本就没顾得上跟别人说话什么的。像我们在山里面，清闲的很嘛，心里烦的很，真的。就是那样，大城市里面的人，那个像你们班一般在里面，为了自己的工作、生意，是吧？我们也烦了，我们羡慕你们这样的。你羡慕我们，我们倒羡慕你们。所以说嘛，有些东西嘛，就有句话嘛，越是得不到的东西嘛，就越想得到，越想去看一看。对，是吧？等你正儿八经得到了，看到了以后嘛，也就觉得没什么稀奇了。心高气傲。好。再见啊。
到哪去了？待着干嘛？仙女吗？有，有个仙女。仙女在干嘛？仙女在放羊。你咋不去啊？漂亮吗？特美。那湖特别大，有一棵松树倒了，跟独木桥一样。湖里面有好多水鸟。月光，月光照在我的屋里，今夜它格外明亮。我刚从滥情的梦中醒来，这阴魂不散的情，至于我如同月光，至于光秃秃的月球。皎洁的月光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哪？知不知道一个梦在徘徊千百年后，请求熄灭的欲望。也许我们在前生今世遇见过有无数次，因为各自的落空，因为那被赞美的光芒，因为那无所谓而只是美的